帮助你查眼病，避免失明。这条里集合的几张图片都是我们搜集来的，有一些图片大家去体检会用到，多数是医学测试用途，对眼睛近视、散光、色盲，还有会导致失明的黄斑变性，都能进行简单的初步测试。如果您发现自己看到一些图片有问题的，一定要早去检查。天天看手机真的很伤眼，包给自己朋友给眼睛做个测试吧。黄斑变性测试图，把手机平举，与眼睛保持30厘米的距离看下图，盖着一只眼，用另一只眼看中心点黑色的点。正常的眼睛看到的就是棋盘横平竖直的格子，但是如果中心点周围出现空缺或曲线，很可能是眼睛的黄斑出了问题。比如如果看到这样的图，有不少人就是因为看到上面这种情况才意识到自己眼睛有问题，视性黄斑变性会导致失明。红绿色盲测试图，照一下这张图里的数字，你看到了几？红色盲者只能看出6，而绿色盲者只能看到2，正常人能看到26，如果不是正常的，那么再做一个测试，红绿色盲者及红绿色弱者能在上图中看到5，但全色弱者及正常9则看不出来。近视测试图，没有近视的人看到爱因斯坦白胡子老人，近视的人看到玛丽莲梦露性感女人。散光测试图，不戴眼镜看散光表，如果所有线条都粗细均匀，证明眼睛无散光现象，如果某一线条黑而清晰，其他线条模糊，则有散光的可能。老花测试图，遮住一只眼看下图，正常人看到的红绿背景上的字母一样黑，如果红色字清楚，则是出现近视，如果绿底字清楚，就是老花眼。视力情况测试图，看着下图中的三个圆圈，你能从里面看到什么？如果能够看到一双双脚印，那你的视力很好。什么都看不到的人，还是好好保护眼睛吧。近视测试图，仔细看这张条纹图，绝对神奇。近视的人能看到一个戴眼镜、齐耳短发的女人，不近视的只能看到竖条，视力超凡的人还能看出阴影。好了，你的眼睛是否健康呢？ 80% 的人都没做过系统的眼睛体检，看看这几张图，有不少都是医学测试图，无论视力好与不好，都要好好爱护自己的眼睛，少看手机，多吃猕猴桃，多吃枸杞子泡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